骑个共享单车在318上猛蹬，我操！我的妈，遇到神人了！牛车到拉萨，我的天哪！加油！加油！好的，一路顺风。大哥，你双手插兜，我操，好屌啊！驴腿5个8。拖拉机呀，拖拉机进藏。给你们看一下318线上什么神人选手都有。今天来了一个骑龙的，前面这大哥这么猛啊，高球啊！加油！留给你进藏的方式多了。贫僧东土大唐来，西天拜佛求经去。又碰到一个大神，踩着滑板从福建搞过来。车没有受降，轮胎遇到拉萨。共享单车，老哥牛的呀！不要再问什么车能去哪，共享单车都能去拉萨。老哥牛，太牛了！哦，太牛了，太牛了！将军好，从哪里来？在礼堂去稻城的路上，遇到了几辆老头子，贴着此生一架318。这个牛逼，这个牛逼！从甘肃骑到西藏，骑了2年，太牛逼了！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真的向我走来了！我正在路中央，大哥挥挥手。摇车，独轮车。我进西藏10年了，你是所有游客里面好像最厉害的。318不用钱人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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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谁敢尿黑了？这是谁呀？偶遇林肯下场，青春没有售价，直达拉萨。